七贤跟自立路是有一家叫做够行配药头排骨，哎，那家药头排骨已经生意好得不得了，生意好得不得了，结果两年前倒店了。你袂敢会做咸的吗？拄仔伫你的隔壁呢，有开无开，唔知影。我是无要紧啦，我是感觉无要紧啦，因为嘴巴是长在别人的人的身上嘛。啊，我有咧做，无咧做，有咧做，无咧做，家己知就好啦。我就常常来遮，啊，头家你就坐伫遐啊。你若是常常来，你是袂认为讲伊已经倒店啊？我不知道是什么意思，因为我就看到建德的 po 文嘛，然后看到那个永瑜的直播，我想哇，激起我吃宵夜的欲望，对，我要来试一下顾身体一下。